没有，都没赶。今天是来北疆钓鱼的第4天，昨天晚上开始降温，今天只有1到4度，啊，不过它丝毫影响不了我要钓鱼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长空也起床了，你看这个头发，哎，发热，冷不冷？冷啊！昨天我不是上了一条大青鱼吗？放在那个小湖里面养着，带你们去看一下，看它有没有越狱。在那边，这条鱼一动不动啊？它怎么不动哎？兄弟们，那条青鱼在那里一动不动，它不会嘎掉了吧？这么冷，我去动一下它。没有，都没赶。啊，这样看好大一条啊！你看，漂亮。那个青鱼在那里一动不动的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它冷的嘎掉了。没有就好，我们搞点东西喂一下它。啊，搞点田螺去喂它。哎呦，吃胖一点啊，不要饿了。我那大把的螺。喂完青鱼，我们就去打个窝，一会打完窝，我们就煮个早餐吃，然后就开始钓鱼。一包老坛搞里头，西部风老坛维他命，搞里头。OK， 这个钓位是一个新的钓位，还没钓过，我们打个窝，一会再来钓。好啊。那种小虾米搞一点，很鲜的，煮面。兄弟们，现在吃饱了，我要上钓位了，搞鱼。你怎么打算？你什么打算？钓鱼啊！不摆烂了。这个天气我感觉堂口。他准备摆烂了，你们是他的粉丝就骂他啊，准备喝2杯8+1睡觉，他说，是吧？上钓位。今天还是开地狱猫。今天降温，我们把锌开重一点。再加一点点香，开错了。温度冷，水温暖，快速搅拌。天气冷了，让它醒的时间长一点点，自己反省吧。今天选择用的还是鱼西林的烈火金刚轻巡7.2米，主线就用3号。今天风浪太大了，浮漂我就选择用一个 DW6050。3目的加粗尾啊，子线我们用2.0 3号星关东，带钩调平水。等一下不管它钓多少目了，我们现在去把饵料打一下啊，可以开钓，钓撮饵，抛下今天暴富的第1竿，走你！哇靠！抛竿都抛不出去啊！停风！好，这竿抛出去了。你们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滚！
哎，听话。哦，什么玩意？要我那么开心，它就一条翘嘴。现在这个窝子钓了3个小时了，就2条翘嘴，应该是离青鱼的窝子太近了，这个鱼全在外面。现在去换一个位置，趁别人的窝子试一下，把饵料带上。你昨天看到我视频没有？没什么。啊？什么？昨天看到我视频没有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我们今天是过来称窝，他这里出鱼好，我们先去称一下，试一下。也是打到了9米是吧？那我就不打，我直接钓了。兄弟们，现在马上下去开搞啊！现煮漂饵料就不用介绍了，视频前面已经给你们介绍过了。现在目标就是搞条鱼做晚餐吃，不然的话今天晚上就没菜吃了啊！开搞。中啊！中鱼了啊，阿空！喜提荷花里一条。阿公，这不是技术，这是什么？兄弟们，一天了啊，在这种天气下，我能钓到1条鱼，你知道有多开心吗？今天晚上的菜就是它了啊！我们先把它放起来。这个虽然小了一点啊，它也是肉啊！哎，不要跑，差点就跑掉了。来，有2条了，可以。兄弟们受不了了啊！这个风浪越来越大了，今天是急速降温，再加上大风大浪，今天的渔获只有2条，但是我尽力了，已经是尽力了。现在人已经冷得不行了，不能再钓了，我们得弄点东西吃。哎呀，太冷了，荷花里我们拿来打边炉，今天晚上。哦，走，走，走。牛皮！忘记带酸菜鱼了。这一个可以吧？可以啊。在这种温度下，再吃一锅这个东西，兄弟们，你们不知道什么叫幸福。此时此刻我们就很幸福，我跟你说。这风有点大，就是除了风有点大，没有其他毛病，是吧？明天我就开始继续守青鱼。长空的话呢，守不守明天？明天不守。明天还不守是吧？要注意一点时间，马上就到过年了。那我们就这样了啊，我们明天见，兄弟们，拜拜。